欧阳妙之学钢管舞，唔想自己有肥膏。杨千嬅、欧阳妙之、胡乐妍等人日前就冒雨出席儿童马拉松活动。系咧 ，Christina， 圣诞同埋新年放咗咁多日假，一定不停丧玩丧食啦。咁你有冇肥到先？系，其实我由十二月中开始食，到而家肥咗我谂六磅。系，不过我呢个礼拜已经准备阿黄佩华琴日送咗成 set 嘅瑜伽衫俾我，即系呢个礼拜其实开始我真系会要做下运动。既然你下定决心要减肥，咁你会选择咩类型嘅运动去消脂呢？其实我报咗名学嗰啲钢管舞 pole dance。系咪顺便俾啲惊喜落？因为嗰啲舞通常好成功。我俾惊喜自己咯，其实唔系，其实系想提点自己。不可以有半點的肥膏在身上，其實是啊，因為那些衣服都挺貼身的，是啊。